阿尼啊，上介意土豆啊，土洋菜头。阿尼啊，嘛介意切 bacon。啊？唔对啊 ，bakery 唔是切 bacon 的意思。啊，我要买这。一大块物件用作变是买袂到的。啊，这个囡仔是毋是其实无外巧？天字菜只是黑白药的，我是毋是要去换别个囡仔？母亲，你家里嘛好惊你。你来熊熊咧哭，辛苦你这熊啦！变怎？我要土豆互你食，莫哭啊！母亲，阿尼爱困啊，也袂去啊。啊？袂用得，我实在傻无，这行为足无合理的。干爹办公会啊，就伫公司待一待。